哎，这杜氏别花胃不饱嘛。还有手上还拿的结婚证哦。是的，我说今天日子好嘛，我们去把结婚证扯到。哎呦，一都好别才做主，滚蛋！那不是，上去把这么多男的喜欢你胃不饱这么久，上门最后就选到他的噻。要我说的话，哪一个都比他杜氏别条件要好些。你要说有钱的话，那吴柴山在我们邵家湾是最有钱的。你要说讲拿物理好的话，那赵继子在我们邵家湾下里数一数二的。那你若是论才华的话，我包国似乎排第二，没得哪个敢排第一。就说你要是讲长得帅的话，两官一来都是最前面的人。哦，还选来选去选个歪货，那你先说嘛。你两个没得阴阳怪气的，甩我露露4没得钱，长得不高，头发没得，脑壳车管，看起是没么优点，但是他睡瞌睡不打鼾呐，不像你两个睡瞌睡打鼾想打雷，哪个睡在你们旁边睡得着嘛？那不是我睡瞌睡不打鼾，那不像你们。你哪么晓得他们睡瞌睡不打鼾呢？我这人等我这不然就不抖。那是的。我跟外婆妈两个离婚。是到啥么可能吗？那你莫跟你好生说。结婚呐？你才结婚，这上面要结婚呢？我的事吗？这是因为睡瞌睡打鼾。哎呦，我以好大个事嘞，打鼾打个么的嘛？你别还不是打鼾，我们那么多人都怪他。不是的。哎呀，没这个么的不是的，因为那么个事情他结婚，你快些把年头给我打消他，打个鼾几多正山嘛？那簸箕坪的完了婆婆，东板头的翠花子，撮起口那个寡妇，也包括我们邵集湾那帮妇女伙，哪一个不打鼾呐？都打。那不是？哎。啊，哥子，这又是哪个环节出来怪异？哎，这个打鼾不管是男的女的也打鼾的。你像簸箕坪的完了婆婆，东板头的翠花子，撮起口那个寡妇，那就包括我们邵家湾有些妇女我都打鼾。根本说你也扯得宽嘛。哎，你看这个，这上一回我柴山屋里整酒，他们一帮妇女伙在大厨房他们个人谈家常说的，但是我跟老年嘛那个在打跳饭，都听到的。这你是什么个人说出来的？不是你们转变的吗？哎呦！